不开玩笑，美团闪购马上就到，感谢30分钟好货到手的美团闪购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让生活更开心，感谢国民白酒老村长特约赞助播出。96倍乳黄金续航母源自护理，感谢守护宝宝闪耀成长的 A2 紫药 HMO 婴幼儿奶粉赞助播出。找回状态，脉动回来，感谢随时随地帮你 call back 好状态的脉动行业赞助播出。聊天吃乐事，分享更快乐，本节目由片片薄脆乐事不停的乐事赞助播出。真好笑，真有机，本节目由3方认证真有机的海天有机赞助播出。请用1句话介绍自己。我的职业是一名消防员。我以前是警察、带爆短剧演员、四流小说家、商界奇才、高情商大学生，上学威龙，会有一个新身份。我是流动的牛马，我可太会上班了，我没班硬上。我是一个坏的人，想方设法试图让自己快乐的人。我哀，我校外慧重，能吃能喝，穷笑了，笑死。我像2个人，没头脑和不高兴。全村的希望。我可能就是一个来自土地的人，黄土高原上的一个小山村。黑龙江省呼兰县，现在是哈尔滨市呼兰区。安徽省宿州市灵璧县下楼镇乔河村。家也是一个让人会受到伤害的地方。不想躺，只想逃。一直在思考我到底是谁，或者我应该是谁。你看我的表演就知道了，谜底就在谜面上。干了一些别人不太敢干的事儿。这个世界我来都来了，那就好好活着。我可能会搞砸这个事情。我是无所谓的不经云。你只需要抓住你能抓住的那些就好了。偶尔会有内心撞地球这种冲动。一场冒险，一场历险。我永远相信徐志胜会比之前的自己更好笑。你在舞台上真的去全身心的释放过了。我最近最拿得出手、最骄傲的事情。我是呼兰，我是徐海伦，我是珊瑚，荒岛人气王，战鹰，不知云，周星宇，泰坦，王小弟，王子涵，吴娜，小大鹅，阿生，小跑，王毅，张慧，小叶，张小干，赵玉，雪碧，小齐，小尼，艾斯，鸡翅。这片头曲吗？这广告吧。给我点阳光，阳光我就灿烂；给个破框，我就能下蛋。给我头大蒜，大蒜就能下饭，谁都拦不住我，都我自己玩。给我一个木马，我就开始旋转；给我一个主角，我就开始撒欢。就是自来嗨，原因留给别人猜，管他该来不该来，心不塞就不该打不败。
给包咸盐，我偏要扯淡。给我个条条框框，我偏调侃；给我大王蛋，我偏要去巡山。给我摔了一跤，直接开始睡觉。给我一场发烧，热度就比你高。给我一盆冷水，劈头又盖脸。正好我今天没洗澡。天生就是自来嗨，愿意留给别人猜，管他该来不该来，心不在就不该打不败。天生就是自来嗨，愿意留给别人猜，管他该来不该来，想不开花不来真不该，心不在就不该打不败。欢迎来到脱口秀和他朋友们第2季。首先，让我们有请本季的校友团成员。第一位是给他一支麦就能精准点评的鲁豫老师。哇，好美啊！接下来有请给他一锤子他就能做买卖的罗永浩老师。掌声有请我的好朋友，什么都不用给就能自来嗨的大张伟。最后最热烈的掌声有请给他多少批评他都可以反弹反弹再反弹的最坚强的主持人张绍刚。张老师，张老师，你知不知道你在做我的工作啊？我本来都不想 Q 你了，说实话。就是来都来了，为什么还给我们带来这么一首欢乐的歌曲？就是觉得其实还是这个舞台需要音乐，对，然后就写了首主题曲叫《自来嗨》。其实本来没想写这首歌，本来想写的是之前老观众可能知道我写过《怎么办》嘛，还有《怎么办安安》，所以很想写怎么还在办，还能怎么办？你们还办了，但导演组给我否了。我的意思，歌都写了，是不是顺手就可以参个赛？张老师那个第3季已经夺冠了，那年没有请您，您不知道，可能我回去补节目。问你这个问题了吗？这样，我给你一个好的建议啊，带着你的破铜烂铁消失好吗？不要弹了，不要再弹了。王冕，收，上人撤了。你看看舞台没有音乐多干。好了，舞台有我不会干。掌声再次送给王冕，快消失！再次感谢王冕给我们带来的热场歌曲。我还会回来的，加油！各位好，欢迎来到由美团闪购冠名播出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欢迎各位。非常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啊！1年过去了，脱口秀还在，我也还在。我去年其实在节目里面说过，我希望节目能火，但是我又怕它太火了之后，它一定会把我抛弃，所以最好节目是能火，但不要那么火。当时我在节目里面说过一句话，我说火到刚刚好，刚刚就能好。结果呢，一语成谶。确实没有那么火，当然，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还有上一季所有选手以及校友团的努力。今年还是来了，因为我和这个节目的关系就是原配嘛，确实有感情基础，凑合过，而且岁数大了以后也离不了，对吧？要离也得等孩子们要不都上完春晚再说。
今年孩子多，今年一共有59组孩子。看来呢，和脱口秀做朋友的人是越来越多了。同时还是这里上春晚的人多一些。啊，我们这个节目是脱口秀的星光大道。啊，校友团还是那些老朋友，鲁豫、大张伟，大家很熟悉，不只是朋友，家人啊，完全可以写进节目的家谱。欢迎二位。另一位老朋友罗永浩老师，为什么我没有说他可以写进家谱？因为他很偶尔，但是也很经常，他会去对面串门。我是很怕我把他当家人，他只是想跟我们交个朋友。他们3个就是脱口秀的黄金阵容，去年想同台，但是3位没有能够一起同台，今年被我们凑齐了啊！来，今天我们这个王炸组合第一次在节目当中聚首，互评一下。罗老师，评一下鲁豫老师和大张伟。我觉得过去的20多年吧，有中国娱乐圈没有大张伟的话，我就觉得这个娱乐2个字也比较牵强。然后我没有那么出色，我见你会羞涩，太吓人了。还有就是中国的20多年，如果没有鲁豫老师的人物专访，我们在这类的节目里可能看到的更多不是人物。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我觉得有幸能跟这2位老师同台，我是非常高兴的。对，因为罗老师跟我就是有一种特别奇妙的缘分，而且罗老师一直在脱口秀界一直在诱惑着大家，我也一直在诱惑着，我们俩加一块就是罗大佑嘛，然后感觉特别开心。而且罗老师就是在我心目中走哪都是顶梁柱，但是罗老师来到脱口秀愿意把自个儿放平，变成桥梁，是吧？让别人通过他变得更好，所以说要给罗老师掌声鼓励。感谢。是。鲁豫老师，哎呦喂，鲁豫老师跟我在一块儿，我们俩的这个 CP 名啊，就像那个毛豆的一个梗一样，我们讲鲁豫、大张伟、鲁大肠啊。而且那个鲁豫老师在我心目中就像一个白色的颜料，有很多颜料感觉都特别的鲜艳，但是没有白色的颜料来提亮，他们也不会显他们，所以说鲁豫老师就是我们节目的提亮大师。还有邵刚老师，你是不用不必，必须得说你是我们的大帝，我们可以踩你，不是，no， 踩了不生气啊，对不对？我们大帝老师一直拖着我们，给我们掌声鼓励，邵刚老师。鲁豫老师已经夸到这种程度了，已经这么华彩了。来，鲁豫老师点评2位。如果不是有老罗在的话，我肯定不会进入脱口秀圈儿。当初我在犹豫着要不要来脱口秀尝试之前，我唯一问过的2个人之一是老罗。我说我不敢，他好好的劝了我一番，晓之以理，动之以情，最后我才敢贸然的进入。所以我特别谢谢老罗。然后在我心目当中，老罗代表说话一个特别高的境界，就是既能好好说话，但是又能够有巨大的强大的气场，是我特别欣赏的一种讲话方式。大张伟代表另外一种讲话的方式，让我很安心，所以跟他们俩合作我又开心又安心，非常的幸福，谢谢他们。好，来，有名字吗？你们的组合？我想了一路也没想好，但是工作人员他们说私下传的叫鲁大锤，我觉得鲁大锤呀，嚯！对。如果说用咱们那个鲁豫，然后罗老师 LL， 我是 D， 是不是？我们正好是啦啦队，也是可以。来，再次欢迎我们今年的校友团的啦啦队组合。除了3位，我们还有一位新朋友。知道他要来，我们所有的选手都非常非常开心，只想和他做朋友，因为他非常受年轻人的喜爱啊。我们本来说等他来了再开始录，但是这位朋友说不用等啊，正常录半个小时就能到。给大家隆重介绍啊，他就是美团闪购啊，一种动态的购物方式，吃的、喝的、玩的、用的，他都有，都能送，30分钟就到手。这速度怎么说呢？就是我们简单说2句的功夫，他就到了，并且美团闪购这次不是自己来的，他还给我们带来了一位他的新朋友，让我们掌声有请李宇春。好帅
我这次来参加脱口秀，是因为我看了很多这里女演员表演的段子，他们让我这个 I 人呢，也有了自己想要表达的一种冲动。我也要上桌，但是他们说呢，我这个叫换桌，你想在哪桌在哪桌，你可以站在桌上。其实我这次讲脱口秀，我的压力是非常非常大的，因为我从来没干过。听了段子，虽然有了创作的冲动，但是是音乐上的冲动，不是 talk。说不是我的本质，也不是我擅长的部分。但是我作为脱口秀的朋友，我得说。所以呢，我现在有点不想做脱口秀的朋友了，我有点想做脱口秀的仇人。脱口秀挺火的，而且火得刚刚好。我之前碰到过徐志胜2次，第一次擦肩而过，我叫他徐志胜，他拔腿就跑。第二次是在健身房里面，我同样的叫了他的名字，他拔腿就跑，我也拔腿就跑，我们俩跑了很久，因为我们俩都在跑步机上。我只是在跑步，但是志胜呢，以为我在追星。今天在这里，我顺便澄清一下，志胜，我不是你的粉丝，我是步惊云的粉丝。谢谢主持了。这是我第一次澄清谣言，因为这是所有的谣言里面最恶劣的一个。其实从出道开始呢，关于我的谣言就有很多。20岁说我是牛奶大亨的女儿，30岁说我嫁给了法国老头，40岁说我被命运彻底的击倒，坐上了轮椅，财产无人继承。相比之下呢，我觉得还是微博的热搜比较友好，他们只是在问谁给李宇春穿了裙子。我正式回应一下，我自己穿的。而且我要做一个科普，裙子呢是一种围在腰部没有裤腿的服装，不是人的第二性征。无论一个人穿不穿裙子，都不值得上热搜。连新裤子穿裙子都不值得上热搜。我穿什么呢？其实一直是我自己选的，即使是一些时尚的活动。我第一次和国际顶尖造型师合作的时候，对方想让我 cos 梦露。他想得很简单，他觉得我是中国的超级符号，梦露是美国的超级符号，裙子是女性的超级符号，可以混合一下。我回复了他一个代表拒绝的超级符号。我不要做梦露2号，我要做春春1号。之前拍一个品牌的广告 ，slogan 是“你值得拥有”。我跟甲方说，我不想说你值得拥有，我想说我值得拥有。甲方说不行，你必须说你值得拥有。我说，你说你值得拥有，不就是我值得拥有吗？他被我问住了，他说：“你主体性好强啊！我跟你聊了没2句，我这个甲方就已经变成客体了。”我说：“客体，你值得拥有。”在那个年代呢，只是因为我和大家认知的女孩形象不一样，就有人给我起外号。我很早就经历了大规模的网暴，现在时代进步了。他们又说某哥某爷的称谓反而是对厉害女性的一种敬语。我想，那这样来说，某姐某奶也可以是对厉害男性的一种敬语喽。比如 ，yes， 罗老师，有大局观，赐名罗奶。好。张绍刚老师，主持业务娴熟，赐名刚姐。
为，你只是一名歌手，就做一个普通的老师吧。当然，这些都只是假设。你要问我内心真实的感受，我只能说，到今天我都还不敢去陈小春的演唱会做嘉宾，就怕听到那2个字。我总不能听到的时候，我再去纠正别人说，你还是叫我们春春吧。我是春春1号，他是春春2号。今年是我参加工作的第20年，隐约从去年开始呢，我就感觉大家在等我干一票大的。于是，在今年的4月1号，我就提出，搞一型大型的这个马拉松吧，回馈广大玉米的一路陪伴。玉米当然也不负所望，对我的提议哀鸿遍野，说李宇春欺负老人。还有人说挑战传统审美可以，总不能抛弃传统美德吧？马拉松会不会办，我是不知道的。但是我真正想表达的是，人生这一场一个人的马拉松，我一定会继续跑下去。我不要坐轮椅，我要做自己。谢谢大家，我是李宇春。春春第一次说脱口秀啥感受？我之前其实想带了一个乐器来这个舞台，叫推堂鼓。对，但是还好没用上。然后我其实在后面准备的时候一直在看我的心率。我的心率其实已经进入到燃脂心率了。哇塞！我是觉得真的是挺紧张的。而且春春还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惊喜将会在本赛段结束的时候送给各位啊！再次热烈的掌声，欢迎春春加入笑话队。谢谢春春。在此之前，我想多问罗老师一个问题：之前你和春春老师认识吗？不认识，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些渊源和交集的。比如，当年我们做锤子科技的时候，中途我们想找一些非常有个性的公众人物来做一个代言，所以我们市场部当时也找过李宇春老师，然后找到他的时候，他们团队就拒绝了，但原因也不知道。要不你今天跟我们分享一下？哇！你是那时候就看出要倒闭了？没有，我当时觉得锤子手机是一个特别有个性的一个品牌啊。但是因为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感知到，但是我作为一个四川人，说你不是，我可能有点没有办法去跟我的这个家人、我妈妈、亲戚说，我代言了个锤子，代言个锤子啊，这个在四川是骂人的，对，是因为我想着要是那个广告，就是满大街都是，我有点没法见家乡父老了。有点没法解释。我顺便说一下，我老婆是你的铁杆粉丝，支持了20年了，所以我当时特别喜欢，就觉得非常有兴趣，特别喜欢。现在我们笑团的人就齐了，齐了。罗老师，能不能跟大家分享一下，你有没有对特定的选手有特定的期待？我对新选手期待比较高。对，希望给老选手造成足够的压力。我对好多老选手是有很深情感的，然后我上一季能感到他们好多人在处于就是我进入到创作瓶颈但就快突破的那个时候，所以我特别希望他们这一季能够再迈上一个高峰。真是期待，因为在这个舞台上吧，如果说笑话，有时候它能准，有时候不准，是吧？对，它无法预测。但是要胜不骄，败不馁，是不是？不能一败就馁，一败就馁就会变成馁，一直馁，这样馁完哪个没完没了，就不要这样馁下去。好笑不好笑，勇敢的讲出来，我觉得特别棒，哈吧？我们今年有一个就是来玩的啊。我们今年有一个新的 slogan， 叫做“用脱口秀和生活轻轻交手”。为什么不是大打出手呢？因为脱口秀谁都打不过。太棒了。我觉得脱口秀是所有的演员在生活当中和生活轻轻交手之后，用幽默的方式，用脱口秀的方式来描述自己的困境，来描述自己的遭遇的一个特别好的方式。那应该叫认怂保平安呀。好，下一季好吧？得了所以也希望我们脱口秀演员们，他们精彩的脱口秀表演，也给生活当中有相似困境的朋友一个和生活轻轻交手的体验和感受。看一下真正的主角们，59组选手都已经在备战圈摩拳擦掌，来看你磨成什么样了啊！来了，哎呦喂！好，各位抓紧准备。我们先挂了电话，把你们更多的精彩留在舞台上，加油，各位，加油！
然后还有一些朋友要隆重介绍，就是我们节目特别重要的优秀的编剧团队、编剧朋友们，他们是这样的一帮人，就是他们自己不爱参赛，但是特别爱看比赛让我们掌声欢迎程璐、海源、袅袅、三弟那儿非常爱退赛的博洋、放放。我们编剧老师选一个代表，选一位代表。来替编剧老师们发个言，就是这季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期待？袅袅老师，那个希望选手赛出风格，赛出秀。哇，好棒啊！熟悉的感觉终于来了，好冷漠哇，喜欢这个感觉。那除了我们编剧老师之外，在台上还有一个人群，我们需要特别的介绍，因为他们很重要，他们一直在给脱口秀输送新鲜的血液，他们是全国的很多优秀的脱口秀俱乐部的主理人。因为他们不断的输送着新鲜血液，我们才能够在节目里面感受到那么多优秀的脱口秀新人。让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他们是开花脱口秀、会说笑喜剧、喜翻喜剧、西安喜欢脱口秀、笑妈喜剧、昆明不止喜剧、会笑喜剧、过载喜剧俱乐部、宁波蓝梗喜剧、四笑喜剧、Kudos 可逗了工作坊、苏州莱塞喜剧、搞笑圈脱口秀、无名喜剧、都不酷喜剧、加密喜剧、趣听喜剧、上课喜剧、单立人喜剧、喜剧联合国。下一波，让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各位。最后还有很多来自各行各业的脱口秀的好朋友们，欢迎大家。Hello， 有来开心了。来介绍一下赛制。在比赛之前，我们在线下呢邀请了来自不同行业的、不同年龄的200位观众，对他们的这个自我介绍做了兴趣度的投票。第一眼就看到那个我来都来了，是因为来都来了就要做一下这件事情。我来都来了，因为我比较喜欢他这个无所谓的态度。我像两个人，因为必须要有双重的人格，才能与这个社会达成一种共识。我一个坏的人，有时候偶尔的时候做一个坏的人还是很爽的。我走了条弯路也很喜欢，可能喜剧的内涵就是悲剧吧。我爹味渐浓，我想看到底浓到什么程度，然后到底怎么样浓法。我真的受伤，因为我左手真的受伤了，我刚拆完钢板。我流动牛马，因为我觉得他有可能是徐志胜，他最近参加各种综艺，在刷脸，然后在打工。根据观众的感兴趣程度，所有的自我介绍产生了1到59的排名。按照排名的先后顺序，选手依次盲选其余的选手的自我介绍，这样来形成 PK 的关系。我们大屏幕显示一下，我们最受欢迎的自我介绍是我来都来了。那我们掌声恭喜这位来都来了的朋友，这位朋友也可以举手了。我选这个。这个还挺好玩的，完全开盲盒啊！对，我们俩。说世子之真，向来如此吧，真的。这个太有节目了，我选一下爹味儿渐浓是谁？失误了 ，sorry。不姐，孝慈谁啊？三收三世。毛豆吧，就油转场吧，这。决赛，这不都写在字面上了，怎么还能没听后这了？我天呀！我以为就以为吹牛的时候，我以为我有转场呢。双淘汰！这次第一集都好看，全是总决赛的感觉。对。命运的齿轮，哇！这就是综艺。这一季的节目一共是300张票 ，PK 赛结束之后，票数高的这位朋友就晋级了，票数低的那位朋友进入到待定区。如果平票，同时2个人都大于200票，2个人都进去；如果双方的票数都低于或者等于200票，那么这2个人都要进待定区。本赛段一共有42个晋级名额。
在本赛段结束之后，有17组朋友要离开脱口秀的这个舞台。今年我们笑笑团呢，仍然是每个嘉宾一个灯，但是和去年不一样，大家这一个灯是10票。哇，10票吗？我就挨骂了。今年有一点是和去年相比不变的，就是掌管大局的我，依然有灯。哇，但是非说自个儿掌管大局也是可以哈。果然是刚刚啊！你好，你说，来，刚刚你说我掌管大局，那你说，但是我不改变大局。行。去年我有一个灯，大家老看不出我的喜爱，今年我让我的灯升级了。哇，双灯啊，双灯，灯，拨浪鼓。来，各位先表达一下自己今年你的拍灯标准，臻。我喜欢，比如说这个逻辑比较缜密的，然后这个简单粗暴，笑点密集，然后那个有一些特别生活的、鲜活的画面的，同时要逻辑缜密啊，这个听上去好难呀！好难。不是他不一定出现在一个人身上嘛？就是这种类型的我都挺喜欢的。今年我想稍微就是说拦着点自个儿啊，要拦住自己，别老那个就是什么都拍啊。然后大家听过一首歌叫《晚安大小姐》吗？晚安大小姐知道吗？压嘞，拦不住的大张伟要拍灯了，好吧？然后所以说我这回要拦着点自己，然后尽量都给一些过了我心里那个特别好笑那个线我再拍，是这样的，好吧？好，我反正占一头，好笑。有表达，然后逻辑缜密，刚刚从刚刚那儿得知有10票，我感觉肩上的责任重了，还会保持大局观的，对，还是大局观啊，稳住了啊！不光大家手里面有10票，而且在这个赛段，我们笑笑团的4位每个人手里面还有一盏灯，叫等等灯。就是当票数公布了，有人要去待定区，如果你觉得它特别好，你就可以用你手里的那个等等灯。等等，我拍个对。但是各位4位，您说，你们这个等等灯本赛段只能用1次。第二，如果这个赛段你没用，你们那个灯就作废了。就你们等一等，这个权利就没有了。所以各位又要慎用这个等等灯。有的时候呢，也不要心疼这个权利，因为不能就是说后来后悔了，说再挑一个人说我等，是吧？当时得用。那我有一个问题，你说的鲁豫，如果万一2个人同时拍了等等灯，那不就浪费了一个？可不可以说我们有一个人，我们上了以后撤销一个？我现在决定体现一下我是掌管大局的，可以，2个人都拍下去了，然后你们2个开个小会，给你们5秒，同意，说谁撤回来，太棒了，我同意。各位，正式要开始比赛，来吧。我们得有一个仪式感，朋友们，脱口秀和他的朋友第2季比赛正式开始。今天第1组 PK 的选手是何广智和哈哈曹。大家好，我叫何广智。大家好，我叫哈哈曹。用一句话跟观众介绍你自己，你会用什么样的话呢？我去年的1年的状态就是，我是真的受伤了，我掉链子了。我选这个吧，我掉链子了。好，你起个这么低调的名，你掉链子了，哥，你掉链子了，给我玩这一套是吧？2位老师现在心情如何？哎，我有点释然了。但是如果是你选的话，其实我又能想明白。为什么呢？因为我了解一些广智的生活哲学，就是捏软柿子。对，我来比赛就是求稳。我从字面意思上理解是我掉链子了，这哥们儿应该是这一篇没写出来。我说那你没写出来，我就给你送走。想着扮猪吃老虎呢，我想着一般的高手他不会挑一个看上去这么弱的标签，但如果是广智的话就不一定了。哎，没想到是这个结果，这就命运的安排了。是，既然事已至此了，就是我们哥俩就好好的给他们奉献一场，就是有强度的表演，有强度的菜鸡互啄吧，有强度的2个大菜鸡互啄，让你看上成熟的菜鸡了，我们成熟的菜鸡互啄。掌声欢迎何广智。何广智。
谢，朋友们太热情了，大家好，20多朋友们你们好啊！哎呀，谢谢，哇，好帅是吧？谢谢，每年来参加就图你们这个了，知道吧？哇，今年人来的真的是不少啊，这该来的还有那不该来的都来了。既然这样，咱们就热闹起来啊！又开始比赛了嘛，每年比赛都很兴奋啊，但今年说实话，多少有点比不动了。我快30了，你知道，就造不起来了。就刚刚王冕那个表演，我只觉得吵。那是造吗？聒噪。那是脱口秀吗？咱们来点正经脱口秀啊！你看有朋友知道啊，我去年左脚这里打了1个月的石膏。解释一下啊，脚崴了，不是说脱口秀让人打的。踢球被对方铲了一脚，不要误会啊，不是什么足球男孩呀，纯新手局，甚至都不是你们理解的滑铲，是他滑倒了把我铲了。巨匪前韧带断了，别看踢的业余，伤的很专业。这个伤我都不太好意思往外提，医生说这是顶级运动员才会受的伤。别人受这个伤都是欧冠、NBA 防梅西跟詹姆斯，我是小区门口防贾浩跟放放，没有防住。放放那天踢的确实也挺好的，3个进球，2个助攻，1根韧带。可以了。巨匪前韧带，当时看到报告单上好多生僻字，吓得我赶紧问医生，我说医生，我这个巨排前韧带怎么了？朋友们，如果报告单上出现了生僻字，先不要着急读，不然万一读错了，会让医生产生一种这个人就算救好了，对社会也没什么帮助。他应该不只是脚上缺1根筋吧？这种韧带确实你好的时候注意不到它，断了之后才发现生活离不开它，才会知道它的好，才后悔当初没有好好的珍惜它。所以我觉得这根韧带就应该叫前任。受伤的方式也很像，疑问是怎么受的伤，回答都是让人插足了。韧带损伤是不可逆的，这辈子基本上就告别剧烈运动了，不然会习惯性崴脚。走路姿势如果不正确的话，也有可能造成软骨磨损，脚踝就基本上就废了。然后手术的话，也有可能会伤到神经。当然，这些都是我在小某书上看的。那里看病太吓人了，我就想看看，我说这个症状骨头是伤到哪儿了呀？这小某书看了10分钟啊，就感觉别看骨头伤哪儿了，就看看骨灰撒哪儿吧。我搜崴脚出来的图片全是那种脚肿的跟猪蹄儿似的，很惨，但是很好笑。当时也没有心情笑，直到我刷到了一个跟我伤的同一个位置，但是肿的比我厉害的，笑死我了。笑着笑着就笑不出来了，因为他说一开始的时候也不肿，第2天肿起来了，打算明天去手术了。所以那段时间我每天都去那哥们儿的主页看一眼，我说哥们儿怎么还不更新呀？哥们儿你手术完之后怎么回事？你倒是说一声呀！你手术完之后你是能走了呀，还是走了呀？脚完全沾不了地。第2天3个朋友陪着我去医院检查，咱也不用羡慕，他们3个看我笑话去了。去了3个脱口秀演员，寄素材去了。对我走不了路没有一丝的同情，只觉得说残疾这个赛道也让你走进来了。他们的冷漠让我想到了余华带着史铁生踢球的故事。我发现网上好多人都特别喜欢这个故事，觉得这么开玩笑太酷了。为什么？因为你们带入的是余华。我铁生说一句，我不是特别喜欢余华，我只喜欢活着。怎么说？出完这个文化梗，觉得自己更像史铁生了。他们说别装了，你就是个大专生。
医生看完就说没有好办法，只能是打石膏，或者是买充气靴。充气靴呢会美观一些，你选哪一个？这时候我朋友突然站起来说：“哥，我建议还是打石膏。”我说为啥？他说：“哥，因为我没见过打石膏。”我说不应该呀，你嘴这么欠，应该没少打石膏呀。买了一副新拐，还有人劝我说可以去二手平台看一看，因为理论上来讲应该有很多闲置拐杖。后来我去看了一眼，庆幸买的是新拐，因为我发现很多二手平台卖拐的要求是同城自提。我怎么自提？就我要想买那个拐，我得先买个拐。我的个乖乖！这个简单粗暴。买拐悖论哈，好在有美团闪购哈，30分钟就给我送到了。先生，您的拐啊，我的拐。拄着拐打着石膏，持续了1个多月，耽误了很多工作嘛。当时最直接的影响就是耽误了一个走红毯的工作，那个星光大赏去不了。有人给我出主意说可以坐轮椅去，就很尴尬呢。因为就我这个咖位，坐轮椅去的话，人家看见之后得说他也不是必须得来。如果我真的坐轮椅去了，谁会想推我呢？他们说你不用想这么多，你要这样还能去的话，那就是资本想推你。到时候你也不用怕推着不方便，因为资本想推一个人很容易。我很想去，我想让资本把我往前推一推。他们说这个事儿往后推一推，但我能感受到他们内心其实是想推我的，推。伤了之后对工作也不全是坏处，还是有好处的。就比如我现在演出压力都特别的小，就你别管好不好笑吧，我觉得这个段子差评应该不多。就是我不相信播出的时候，这会儿弹幕会有人发啊，其他人都挺好笑的，这个瘸子挺尬的。当然我说这个话也不是绑架大家，就如果真的有这种评价的话，我也接受。我甚至可以一瘸一拐走到他面前给他道歉。对不起，我的韧带断了，给你造成不好的体验了。哦，不过也没事，医生说了，这个韧带断了并不影响下跪。就是跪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疼啊，就不过也没事，你的良心不疼就行。看得出来，这只脚韧带虽然断了，攀爬能力反而提升了，很轻松就登上了这个道德高地。脱口秀的道德高地，我帮大家看过了啊，就是黑灯跟小佳都在。我真的觉得这个行业太残酷了，你像黑灯跟小佳。他们会把所有的伤痛给当成素材，就导致我现在一有伤痛，心情就特别的复杂。就比如当时崴脚的时候，现场其实是非常惨烈的，因为韧带断裂它是有响声的，当时现场是嘣的一声啊，这所有人都问什么声音，我说应该是段子炸裂的声音。咱们这现在。给了，应该给了4灯吧？4灯。谢谢广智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来现场的各位朋友，不要忘了手中的投票器，倒计时，2、1，好，再次谢谢广智的表演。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哇，广智有新名了，这个段子之后，之前是带刺的玫瑰哈，以后见面我的乖乖。大老师刚才拍灯的点是活着，对，因为一直都很棒嘛。从前任开始的时候就想拍了，后来前任忍住了，然后后来拍了这个点，我觉得特别酷，因为我也那个就是那个伤过，对，伤过。以前玩滑板的时候都是伤过，所以这个特别有共鸣啊。哦。我以前玩滑板也是，梆的一下，那个整个那个脚不是崴了吗？就是脚崴了之后，对。旁边有一个哥们儿，他女朋友是那个刚学护士，然后过来就摁，说哎这样疼吗？这样疼吗？我说不疼啊。我说为什么？因为我崴的是另外一只啊。一直过来就崴，然后但是我一直觉得那个广智特别神，一般人吧看不见太近的东西。比如说自个儿一崴了之后，段子炸裂的声音，他就一下就能看见很近的东西。是的，感觉广智是那种能看见自个儿眼睫毛的人。视力好，去体检视力确实特别好，就是也。是。哎，春乖乖那块到了吧？到了。
因为我非常投入在他的这个段子里面，而且广智是活在我的那个荧幕前的人，我今天总算见到活人了。我之前是在屏幕上看嘛，然后我今天现场感受，我觉得确实非常非常有魅力，而且我觉得广智是越来越成熟，然后越来越怎么说，就是从容自如，是吧？就是那种出梗的那感觉特别的从容顺啊。最后那个炸响，那是梗响的那一刻我拍的，我是特别高兴，因为我觉得广智回来了，而且更厉害了。谢谢。因为开场的选手是最难的嘛，非常难。所以从这个角度，就是说他顶了这么大的压力出来做一个开场秀，然后能有这样的表现，还是非常了不起的。然后我觉得表演上还不是你最好的状态，我感觉还可以更好，还能更好。对，然后脚本是无敌的，跟鲁豫老师感受一样，就他创作上回归了。因为我只是有一些过滤啊，一直中国有很多人认为广智脱离生活就演不了。大家其实喜欢广智的人都很揪心，他被认为是中国叫什么传统脱口秀、穷鬼脱口秀赛道的天花板。这都是谁封的也不知道，什么东西？穷鬼，雄伟，穷鬼，穷鬼，雄伟，雄伟，这什么玩意儿？是网友说的，对。然后现在大家都知道他富裕了，在小红书上经常还能有人偷拍到他坐头等舱之类的啊。卢老师，你刷这么多小红书，这都能刷到就？就有一个问题，就他讲他原来穷鬼的段子很真诚，但一个人坐了头等舱以后再讲穷鬼脱口秀，这个艺术家就会出问题，就很不真诚。所以网上网友说什么又希望他过得好，又希望他还能够有好的创作，又怕他做落虎。希望广智以后出差都骑独轮车过去，好吗？所以我觉得他今天讲的跟穷鬼脱口秀无关，但是还是非常牛。是的。广智，你为什么选这段？这确实是我去年1年发生的最大的一个事儿。其次就是如果再不讲这一段的话，就快好了这个觉。海源老师觉得广智这段表现怎么样？因为广智在受伤的这一场我也是同场的球员。对，因为我们这个水平的人就是适合我们这种水平的一起贴。但我觉得就是广智今天那个表演的节奏特别稳然后以及他对素材的挖掘和掌控，就是整个事情的几乎每一个细节他都能写出很细致的好笑的东西，这是广智他创作力比其他很多演员强大很多的地方，特别厉害。不敢。再次感谢，这是我们脱口秀回来的朋友第2季的开场选手，就给我们带来了如此精彩的表演。谢谢广智，我们将会在2组演员全部表演结束之后再给大家揭晓结果。广智在等待区稍事休息。下一位要上场的选手大家也很熟悉，脱口秀圈里面 rap 最好的，说唱圈里面脱口秀最好的，掌声欢迎哈哈草。大家好，我是哈哈茶。大家好。很高兴能回到这个舞台啊！说实话，去年的比赛比的也还坎坷，但是好在有坎坷就有回甘。我去年不是第1期就讲自己搞说唱嘛，今年早些时候呀，新说唱那个节目组找过来了。他问我去不去，我肯定去。我说我当时来这就是为了去那。那么既然今天又回到了这里呢，聪明的观众应该知道那里发生了什么了。我缓了好久，我才想明白，他们把我喊过去，就是把我当吊哥搞了。
我说我都准备了3个月的阿卡贝拉了，怎么临时让我加一段跟脱口秀有关的搞笑的那个说唱？我当时还想着，那对我还挺上心，我就答应了。我当时信心满满，我来上海海选就2天，我带了4条内裤来的。我想着肯定要多待一会儿嘛。今年4月9号来的上海，住到官方指定的那个大酒店里面，加上我那酒店一共关了270个 rapper。我那天看到他们以后，我发现一个残忍的事实：我只有在这个舞台才像个 rapper。我当时被那270人就一挤着，我就像一个帽子戴反了的喜剧演员。我看他们，我就露怯，他们那个样子都像那种小学门口见一次要少5块钱的角色。我是真怕他们呀！他们跟我讲话都说：“你一个讲脱口秀的过来干什么？”我说：“我过来采风。”但是当时心里面还是放了狠话的，我心里面讲的是我来给中文说唱洗牌来了。我们那个牌局是当天下午3点钟开始啊，270个 rapper 被那大巴拉到那郊区跟缅北一样的地方，吓得大巴干了一件更像缅北的事情，收手机。哎呦，现在的 rapper 没有那个狠劲了，喊收手机就收了。我还等着在后面助攻一句，我说对呀，凭什么拿我们手机？没有出头鸟，哎呀，手机被收完了，我们就开始聊天，人家也挺不容易。他们说每年参加这个东西像高考一样，我一感慨，我说那我这是第2次参加高考了。他说你之前来过我们这个节目吗？我说没有，我参加过一次真正的高考。无意间的一句聊天呀，哎，被人高看了一眼的意思，哟，还是位学士，他说我。等得好晚了，夜里了，终于到我了。当时就一堆人站得跟兵马俑一样，等着导师过来参观我。当时听了几个人，我就有点怕了，因为有些人唱的挺厉害的，都没拿到链子。我那临时准备那个词真的很不适合放在那里唱。黄子韬到我面前，我硬着头皮给他唱，说我像倭瓜，这长相看着太委屈。长沙的水渠怎么养出条翘嘴鱼？你说 Dan， 你唱歌怎么叽里呱啦？我说 Man， 能给我吃口鸡米花吗？啊，刚才应该听不懂。我到底是去错地方了，当时就没有这么热闹了。我当时就唱这里，就黄子韬就跟我握手了。他跟我说：“你这东西听几遍我也会唱了。”我当时没听明白，我说：“那你学的还挺快的啊。”后面他才跟我解释说：“你这个 flow 太简单了。”他就去考核别人了。他这么一走，当时一看表，4月10号是我32岁的生日。我那下好难过，我在想我在干嘛？我都32岁了，我为了音乐梦想背井离乡，我带了4条内裤跑到上海来，大半夜的在这郊区里面鬼喊鬼叫的。我准备了2个月的词，我就唱了4句。我在干嘛？我讲脱口秀蛮好的，我还是个太子，我跑过来当质子来了。仗还没打就把我献祭了，真的。我当时真的受不了那个刺激，我当时大脑开启了保护机制，我就开始幻想一个不存在的现实，黄子韬莫名其妙的过来听我接着唱。我给他唱完以后，他说：“兄弟，你刚刚就该唱这个。”然后把链子往我身上一挂，我说：“hold了。”然后我再拿着个链子走到另外一个兄弟面前，我说：“哥们儿，你刚刚唱了3次零失误，你比我更值得这根链子。这个链子不是黄子韬给你的，也不是我哈哈曹给你的 ，bro。
这个链子是中文 hip hop 给你的。当时在场的270个 rapper 一听这么 hip hop， 然后冲过来抱着我，把我抛向高空 hip hop hip hop hip hop。我这个梦是什么时候醒的嘞？是后面那个导演组发出一声这个声音说，第2组考核全部结束，请回休息区吃盒饭。我吃盒饭的时候，我看见我复活的那个哥们了，我才意识到啊，我们这 loser 在这吃盒饭。那一刻真的泪水打湿盒饭。想回湘江河畔了，嗨，但是我手机又不在身上，我还得去求那个导演把手机还给我。他说：“哈，曹老师，我会把手机给你，你就跑了吧。”他一下读穿了我，我只能跟他装可怜。我说：“我今天32岁生日，你可以去查我身份证。”我32岁了，我10几个小时没跟我老婆孩子联系了。我一个父亲，我想拿着手机回一下祝福短信，我想看一下我女儿照片。哎，真的卖惨还是有用的。他把手机还给我，凌晨3点的样子，我逃出了那个园区。接我的那个司机还说：“哇，你们这里面好热闹，这么晚了还有人在里面喊。”我看好多人进去了，我没看见几个出来的。我回到酒店，我又睡不着，订完最早的一班飞机，我真的没事干了，我就先换了条内裤。我后面第2天9点钟的时候就已经回到我长沙的家的床上了。根据我那边线人的情况呢，他们录到了第2天的8点钟，他们说你跑得太快了，兄弟，你跑得再快一点，你都有不在场证明了。我那天在飞机上，我也是没合得了眼，真的太难过了。一闭眼，我脑子里就在唱，我还准备了没唱完的那个阿卡贝拉。我一闭眼，我就在想黄子韬说我这东西太简单了。我就闭眼，我就想我是不是能唱得再快一点就好了？我是不是唱得足够快，快得超过光速，能够让时间倒转？说我说我这整天看太委屈，唱的委屈怎么讲？就是像嘴时间不停的倒转，倒转的那个新说唱的导演过来问我去不去，我说我不去。我是一个脱口秀演员。9点的时候，我躺在家里面啊，我老婆刚刚送孩子去托班，送完看着我吓一跳，她说：“哎，你不是在上海吗？”哦，我看着我老婆眼泪就下来了，我抱着她说：“我说老婆，我好像做了一个好长的噩梦。”她拍了拍我的背，她跟我说：“生日快乐。”她说：“你回来也挺好的，我给你订个蛋糕吧，反正中文说唱的蛋糕你也吃不到了。”谢谢大家，我是新说唱271强哈哈曹，谢谢大家。现场的各位朋友，不要忘记投票，倒计时，2、1，投票。好，再次感谢哈曹。哈曹，你为什么想说这段？你看今天几号，张老师？这才1个月，我消化不了这件事情，我难受了好久。我一个月也没有喊人 bro 了。我朋友说啊，最近我录音棚也不想去了，我跑过来当质子来了，就是把我当调哥搞了。能够让时间倒转，导演过来问我去不去，我说我不去。因为他这事儿我跟我说过，我们正好录另外一个节目的时候，咱俩还聊这事儿呢。哎，你要是评委，你当过？我去年当过，我去年正好是录这个节目，跟咱们节目，然后跟那个说唱节目，这个节目叫 The Show Must Go On 嘛，那个节目叫 The Show Must Hold On 嘛，就是一直在 hold on， 也不 hold 哪儿呢。然后那个，如果你会给链子吗？我给啊，我还跟他说来着，我说这我能不给吗？我太喜欢这个了。但是就是因为可能黄子韬，所以是黄子韬听不懂。也不是黄，这话是你说的，不是，I'm a， 你才是 rapper， 你是最 rapper 好吗？哇塞，你太 rap 了，不是，我说的是可能，可能就是说，因为他听 flow 特别多一些哈，然后这个中间那个梗那个点没听懂，我以为他认识我啊。
根本不认识我。那一下我就觉得我很傻，你知道吧？但是我已经准备好我的那个，对。之前你跟我说完之后，我还在想，我还想跟你说呢。我说你应该上去先调侃他2句，说我手里有麦克风，你是徐阳老公什么类似这样。看到我你就蹦蹦蹦，然后比如说黄子韬。他特别可爱，他需要别人跟他那个互动，强互动，你知道吧？强互动特别好玩。对，我在那根本没有办法幽默，我真的好紧张，真的那270个人很吓人的。头一天我就被他们吓到了，因为第2天要准备阿卡贝拉，他们的手一直搓，然后真的吧？盯着你看，真的，我很害怕，我真的腿肚子抽筋，我站在那坑里面。哎，春春，就是刚才打动你的是什么？首先就是我对那个长沙的那个口音是有一种天然的亲切感的，就塑料有点塑料的普通话。no。对，然后就觉得特别亲切。然后另外我觉得他就是像在我身边给我讲一个笑话的一个朋友，特别的亲近。我喜欢他，然后他带给了我很多的欢乐，所以我会为他拍灯。还有他刚才整个那一段就像一个说唱梦这个电影，然后里面他有很多的细节，比如说他说到我本来都准备好了，我要那个补刀一句，说怎么都没有人教那个什么，我就不教手机，说但是没有出头鸟，他中间没有一个再多一句废话，对，没有废话，他直接说对呀，凭什么？他那个对呀是假定前边已经说了，所以他这个一点废话都没有，这个脚本是高度精炼过的。会挺，是。他那个给我一个印象，就是以前崔健写歌词有一句话说把那只手也给我，应该是《时代的晚上》那个歌词啊。他那个意思，他没有说先把一个手给我，再把那只手也给我，他直接上来就说把那只手也给我，意思是这只手我已经拿在手里了。对，他说那个对呀的时候，跟那个精炼提纯的程度是一样的，所以，这是我听过哈哈潮最好的一次。至于没拍灯的原因是，不，虽然你们说可以喜欢都拍，但我自己还是有一些心理上的障碍，所以，比如我听他们俩的时候，整体上我觉得广智的略胜一筹，所以我拍不拍灯，我看了一眼，3位老师都拍了，我觉得3个灯是我心里觉得可以接受的，所以我就没拍。如果他们3位但凡有1位没拍，我是100%会拍。好嘞，在此掌声送给哈嫂。同时，我们也请广智回到台中。到了要公布结果的时候了，从票团的手里面得到的票数，广智40，哈哈曹30。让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得票情况。何广智292票，哈哈曹244票。有人拍吗？有人拍吗？等。主力可能会给他拍灯。恭喜广智进入到晋级区。先过去看一个，对吧？有点羞愧。我说实话，第一，首先我毕竟也比了很多年了，而且呢，我觉得我今天这个票数多少有点虚高啊，占了一个开场的优势，大家对开场会有一些鼓励票在。很遗憾，哈曹待定区。不好意思啊，你说一个习惯，待定区。你是 rapper star 吗？讲得好，已经训话完成了，我们的曹哥已经训话的很好了。说我像我挂着长相看着太委屈，长沙的水区怎么养出条翘嘴鱼？他们说 damn 你唱的怎么叽里呱啦，我说 man 能给我吃口鸡米花吗？你把我看着没有一米
我饶舌自首不准笑。你25年视觉系我06，杀马对仗，爱今天搞不定，明天搞不定，战斗状态。你在酒吧里面温煦，我们在粉店里面晕探。你好好给我们给我太直了，那你太。我说粉加个煎蛋，你煮汤成一品，我把汤成一碗 bro。你说的街头舞间，我在 NG 上去，我们把蓝老 squad 来组建。你在音乐街上洒水，我在网咖里面续杯。OK， 你有排面，我有排骨面。你知道哈曹其实除了脱口秀演员之外，他还是一个 rapper。哦，不知道。评价一下他的 rap。不如他的脱口秀。我听不懂，他有点可能上不了台面吧。讲得好。墙上的看书广告，从 rap 挣着烦恼。每天下午楼我恨不得做滑翔伞。我的电动车每天有个下棋的老头看着没去过拉斯维加斯，我楼底下是麻将馆，我在洗碗。你说中文说唱要洗牌，老婆切菜我living boy，通常我叫 boy， 这叫生活，这并不叫比赛。楼上装修我推开窗说造起来。想象中好很多哎！我希望在明年的春晚上面看到哈曹唱 rap。马上要在下一组对战的两位孙书恒和小蝶，掌声欢迎孙书恒。证明自己。嗨，大家好，然后我叫孙书恒，啊，我其实是个 I 人啊，就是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E人的朋友，外向的朋友啊。就我下面说一下，就我们是 I 人，我们不是傻子，这事大家是能理解的吗？经常有E人的朋友问我，你还会说话呀？你还能出门？就我们也是一个具有正常民事行为能力的成年人，这件事大家是能，我们饿了也知道吃饭，下雨也知道往家跑。我甚至碰到认识的人，我还会主动跟他打个招呼，能怎么样？打个招呼能怎么样？回家再自杀呗，能怎么样呢？但我是那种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就是我碰到那种半认识不认识的人，我只能跟他发出半个招呼。碰到认识的人，嗨；碰到半说不说，嗯。只能发出一个声母，我有时候就是。他们还说 I 人不善拒绝，我是会拒绝，但我最多拒绝你3次，啊，不是说一定要在乎3次这个数字啊，而是因为3次就是我想象力的极限了。我想象不到人怎么能这么不要脸。在你拒绝他2次之后，他还在邀请你，再1再2不再3吗？不是。就经常有那种巨1的朋友问你喝酒吗？我说啊，不去了吧，你昨天不是刚喝过吗？你怎么还去？他说走，我请客。我说啊，我不去了吧，我今晚还有点事儿。我都说我今晚还有点事儿了，你别管我有没有事儿，你不能再邀请了，你懂吗？你怎么还得怎么邀请，还得怎么？他说。他完全不从社交当中获得任何的反思的，我反而开始反思我自己了。我说，喝酒这事儿，这我有那么不想去吗？人都邀请我3次了，我再拒绝，不知道会产生什么样的后果。人家说不定也内耗，人家有一些社交上的尴尬，人家也难受，人家也难受。然后问我E人的朋友，他们是怎么想的？他们说，嗨，孙书恒这人，你多叫几回他又来了。凭什么呀？他们凭什么完全不承担社交带来的尴尬？他们说 I 人是刀口向内的，E 人是刀口向外的。这怎么2回伤害都是一个人啊？我一测那个 MBTI 告诉我是调停者型人格。我说我不是什么调停者型人格，我是诸葛亮型人格。
就你们有没有想过，诸葛亮他本来也不想出门。但是刘备邀请了他3次。诸葛亮心想，我是不想出门，但你说就匡扶汉室这事儿，他有那么难吗？不行，帮他匡一下也行呢，真是。丞相真是一个典型的 I 人啊，他在《出师表》的倒数第4小段里都已经透露了他是个 I 人这件事情。倒数第4小段特别重要啊，第一段就有点太自恋了，最后一段就有点像结尾和心声。倒数第4小段没人在乎，在那悄悄透露自己是个 I 人，前面铺垫了一堆的治国方针，最后才敢说臣本INFP， 躬耕于南阳，苟全性命于乱世，不求闻达于诸侯。但先帝是个 ENFJ 呀。先帝他邀请了我3次，你说我再拒绝吧，亮实在是有点不太好意思了。亮配得感又低，有一些原生家庭的创伤，回避型依恋，亮真是有时候亮真是没办法。亮，丞相真是一个典型的 INFP， 我就是跟丞相共情了，他就想待在家里睡觉而已，就我们这个人就想在家待下睡觉而已，那有什么错呢？你非要叫人家出门，那不都告诉你，那不都跟你说了吗？卧龙。可以。丞相就是被架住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那种社交当中被架住的那种场景啊？我经常这样，就在一个聚会里快要结束的时间点，这个时候我要去上个厕所，主人跟我打招呼说：“哎，走了。”我就真得走了，我厕所我也不上了，走，我行李我也不要了，走，扔掉我的行李和膀胱，走，我就是。我不好意思不走，他给我架住了，我老是这样。就我是个 I 人，啊，我原来也装过 E 人，但我装不了，我就天生是个 I 人，就我先天就是这样，你能明白吗？喝中药调理不好，就是我天生就是这样，能。但是不可能的，就是这个社会不给你这样的机会，这个社会就是个E人本位的社会，啊，外向人的社会，你们的社会。我是个山东人啊。我从小接受的教育都是你得闯荡点，你得外放点啊！看到亲戚跟他打招呼，看到外国人跟他学英语，但是你从小都是这样的嘛？就在我爸妈的眼里，那样的人才是大人。你感觉在他们眼里，成年人是不可能是 I 人，I 人不可能成年，I 人就是18死，你就。但我也能理解我爸妈，就是在他们那个年代，就是没有手机、没有导航的话，你要是个 I 人，确实很难存活，是吧？因为这是基因决定的。我是个山东人，你看为什么东北现在全是E人，全是外向的人？是因为你闯关东的时候啊，你要是个 I 人，真的闯不了的，朋友们。哎，一个人能从青岛一路问路硬问到哈尔滨。2270公里。他得多E呀，他不光是个E人，他是个疯子，我觉得他真是，哎呦，我真不行，我最多到潍坊，我。外向就一直是我们自古以来的价值观，是吧？主流价值观，这是毋庸置疑的，这是。古话说得好吗？仁义礼智信。谢谢大家，我是谢谢大家。来，各位抓紧，在孙书恒的表演结束之后啊，孙书恒索票通道开启。再次感谢孙书恒的表演。4位，你是 I 人，我知道，哎，都 I 啊。所以大家都能理解孙书恒说到的生活里面这些沟通、怕沟通的这些困境吗？
他讲到问路的时候，我太共情了。就没有 GPS 的年代，我们就活不了，简直。但是你没有拍我没有拍，就因为它结束太戛然而止，我都懵了。我觉得你应该是还有，但是可能我不知道是舞台的时间的限制还是什么。对，篇幅限制，可能也是嘴快吧，可能也是，我也不知道。我昨天晚上还专门熬夜看了他那个 B 站的有一个专场，很有趣啊，三堂会审，推荐给大家。可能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他这种 I 人上来就是很蔫儿，好像不是给观众讲，是说给自己的。就我看线下的表演，很多那种小俱乐部的场地，甚至是挺破挺脏的，然后打的那个光面光都不足啊。然后突然冒出这么一个 I 人，然后在那儿低着头，好像跟自己说话，那个气场氛围全是对的，所以你就感觉非常非常有意思。但是咱们今年的舞美比往年好看太多了，所以我会觉得孙书恒出来的时候，我脑子里老觉得，哎，这跟我熟悉的孙书恒的画面不一样。后来就感觉这个有点过于华丽了，所以跟那个可能有一点冲突，我不知道。所以你的灯是补的啊，对，因为鲁豫老师没拍，我觉得表演可能还有个适应问题，但是从整个脚本上是值得3灯的。懂了。但是我非常的喜欢他，一上来就特别像他的感觉倍儿像新裤子那彭磊，你知道吗？就是一上来，然后就那个手还在这儿，你看他乐都像，就是在一个戴小眼镜老推一下。然后我跟彭磊都特别挨，然后但是我没有那么挨，他是非常挨那种。你还怎么了？哎，你跟你的朋友之间聊天，万不得已不说话是吧？都靠托梦。会那种挨到俩人坐那儿半天，谁也不出声，就只听呼吸吗？你看看现在就是这样，对不对？是会有一点对。然后我觉得好多挨人就是因为世界上他不想张这个嘴，他在脑子里想特别多的事儿的时候，反而让人想出特别多过于异的人根本关注不到的那些点。而且我觉得一上来那种共鸣，就是懂的都懂。就是那种感觉是一种特别美的感觉，我喜欢这种感觉，是吧？是吧？就是，你看我爱，我是有几个共鸣点的，就是一个是他无法在3次之后拒绝别人，其实我自己也是做不到的，我很难做到。所以我们当年的广告跟你说3次就行了。对嘛，你多请2次就好了。但是我也有一点那种心理负担，会觉得我已经说2次了，人家都拒绝了，再说第3次会不会就讨厌了？不是，3次是肯定的。春春演出在备台的时候，我看着观众一喊绿春，第3个绿春一定出来了，等到第3个啊。另外一个就是，我自己也会好奇的一个点，就之前就比如说我们4个人都是爱人，那当我们4个人在一块儿的时候。是不是在这4个人中间会有一个人一化？是这样的，春春，这个事儿我考虑过。我们除了有各自的这种所谓的人格以外，还有一个职业的人格。是的，是的。如果我们4个人在一块儿的话，我的主持人的职业人格会跳出来，强于我的人格。我得现场主持这个场景，不能让话掉下来。懂的都懂，对吧？太懂了，每回一上台就是再见爱人，再见爱人了啊。还有一个信息，你跟家人说你在罗永浩直播间工作，对，为什么呢？因为在山东你不能从事这种第3产业，就是不能从事不稳定的自由职业。对。所以你跟家里谎称在我那儿做了5年直播。对，为什么你选的是罗永浩直播间？因为其实比较稳定，是4大直播间里的老4。但前3个一直在换，所以他就一直是。所以我们老4是千年老4啊，符合我家里人的这个刻板印象。那这个节目播出去，他们不就知道了吗？会剪掉吗？剪掉，专门给他家人看。书恒在我们直播间工作表现一直非常好。我作为这个公司的创始人，想感谢书恒的父母养育了这么一个好的孩子。谢谢。我每年都会在罗老师直播间买点东西给家人，说是公司发的，因为哎呦喂，有点心酸了。这符合我们的刻板印象。哎，那今年618我们一起播一场好不好？哦，可以，谢谢。来活了，就完全坐实了嘛。可以，本来也是嘛，本来也是，对，是。
我跟脱口秀就是玩玩，跟脱口秀就是玩。是是，平时还要工作的，我好工作很饱和的，老师老板。那618专场我们俩一起。可以，没问题。和老板直播有什么感受？习以为常。公司也经常碰到吧？对，咱们在公司走廊里也经常打招呼，只是没一起播过而已。他们说618那个时间点不合适，那后边还有个818，可以跟节目播出时间配合起来。2位对818直播有什么想法？看他喜欢什么，因为他是个 I 人嘛，所以他能把什么样的讲好，或者有热情去讲和推荐给消费者什么样的东西，这看他吧，我这边好处理。向你推荐一个 idea， 我不知道您会不会感兴趣。idea 不是 idea， 没有儿化音，英音美音都不儿化。来接着说。我有一个点子。点子。我们接下来要请上来的又是一位新人，他的生活经历非常有趣，而且他的标签也非常有趣。来都来了，掌声欢迎小蝶。来了，脱口秀第1名成员。大家好，我是小蝶啊，蝴蝶的蝶。我的身世呢非常的离奇，简单来说呢，就是在我出生之前，我妈就已经做过了绝育手术。所以我能出生呢，代表手术失败了，因为医生的技术不够硬，没有我的命硬。那个手术呢叫输卵管结扎，科普一下，就是把女性的输卵管堵上，是一种永久性的绝育手术。每个人出生之前呢，都要经过输卵管这条赛道，而我的赛道是我自己挖的。当时我妈刚怀孕的时候呢，她不觉得自己是怀孕了，她以为要提前绝经，非常着急，就去开了一些药，活血化瘀。我就是那个瘀，怎么都化不掉。她才意识到好像怀孕好几个月了，她更着急了，因为3胎药法很多钱，所以她就去找当时做手术的医生医闹。我们常见的医闹呢，都是出人命了，患者家属在那大喊：“还我孩子命来！好好的人怎么说没就没了？”我妈去找医生呢，也是出人命了。她说：“把我孩子还给你。”好好的人怎么说有就有了？医生没有见过这种场面，他以为我妈不想要这个孩子，就开始劝说：“孩子来都来了。”万一留着有用呢？我妈有非常严重的囤积癖，她最抗拒不了的一句话就是留着有用。她当时非常理直气壮，她说：“孩子我留着有用，钱我也留着有用呀，你们不能罚我钱啊。”后来呢，真的没有罚钱，因为我出生证明性别那一栏填的是医疗事故。美国都没有这个性别。我一出生就是个法外狂徒。然后关于我出生的这些故事呢，在村里广为流传。在村里人嘴里，我的出生堪比猴王出世，已经有点妖魔化了。就好像我是从石头里面蹦出来的，一蹦出来我就大喊 Surprise Mother Father。 从村里人嘴里呢，我还听说我的出生引起了家里的原住民，也就是我的哥哥姐姐，他们的不满。他们不止一次的问我爸妈说，他以后都住在我们家吗？所以呢，后来我爸妈商量了一下，决定把多出来的孩子捐给需要的人。简单来说呢，就是找个好人家领养，领养代替购买。其实我也能理解，因为我爸妈年纪都比较大，我妈当时身体也不好，有点贫血，
想回一回血。幸好那个年代没有互联网，没有什么二手平台，不然我一出生就是二手平台的小宝贝，就会有人在下面评论“宝贝几成新”，宝贝还在吗？差不多我在家闲置了半年，真的有对夫妻打算要收养我，他们结婚多年一直没有孩子，他们当时开了一辆锃光瓦亮的大奔来村里面接我。我妈给我洗了澡，擦亮了宝贝。就在人家上门自提的时候，我哇一下就哭了。我妈舍不得了，她就编了一些很奇怪的理由，让人家开着大奔回去了，说你们黑色的车不吉利。这个故事我小时候就听别人讲过，我每次听到我晚上都做噩梦，梦到我爸爸妈妈不要我了。长大以后我知道了什么叫大奔。我真的不理解我妈为什么要编那种奇怪的理由，说人家的大奔不吉利，有大奔还要什么吉利？我问我妈为什么要后悔，她说养了半年养出感情了。当时我在她怀里面哭得太厉害了，我说有没有一种可能，你把我放上那辆大奔，我就会开始笑。我真想回去把我的嘴堵上，我就跟她说你别哭了，你再哭你妈可就要你了。就这样呢，我就成为了一个农村3胎家庭最小的那个成员，孩子都流向了不需要孩子的家庭。我妈真的有非常严重的囤积癖，家里留着有用的东西也太多了，她还留着我哥哥姐姐小时候的衣服，所以我一出生就失去了穿衣自由，也获得了穿衣自由。我从小的穿衣风格可盐可甜，非常复古，穿的都是古着。但是我刚上1年级，我就继承了哥哥姐姐小学初中的所有书本。我哥哥姐姐根本就不学习，他们的书太新了，我妈舍不得扔。所以当时的场景呢，就是我穿着我姐姐的衣服，拿着她用过的作业本，站在教过她的老师面前。这个场景非常诡异，我感觉老师都懵了，是不是当年教过的那个差学生回来索命了？而且呢，大家都说什么教科书是最权威的，但是我一点都不相信我的教科书，因为那几年呢教科书改版了，我用的是上上个版本。怎么说呢？鸟巢都快盖好了，我书里北京还在深奥。我上课就像在玩一个游戏，叫找不同。别人书里面太阳系有8大行星，我这儿有9个。有一次检查课文，我才知道那篇课文他们的书里面要全文背诵，我这儿只需要朗读一下就好了。所以呢，当时虽然大家用的都是人教版的书，但我是老人教的，我上的是 old school。我也跟老师去吐槽过，我说我爸妈给我用的是旧书，当时呢，老师就随口一说，哎，你要原谅你的爸爸妈妈，他们也是第一次当父母。说完他自己都沉默了，他不沉默我都没发现，我用的爸妈也是别人用过的，他们是3手的，都已经第3次当父母了，而且还是知3当3。不过好在后来呢，上了5年级，我就拥有了全新的教科书，因为义务教育普及了，书本费免了，所以呢，托举我的不是我的家，是我的国家。还有更正能量的。后来高中呢，我考上了全国100强高中。高1开学的那一天呢，我真的特别开心，因为我知道家里面那些留着有用的东西，我再也用不着了。幸好我哥哥姐姐没考上高中。
然后那天呢，我妈也非常开心，她到处跟别人炫耀说：“你看我就说吧，留着有用。”我说：“管你留着有用没用，我的人生可要全新起航了。”我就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我的天！分数很微，分数很微，哇！小蝶锁票倒计时。谢谢小蝶的表演。所以小蝶，你的标签写的是“来都来了”对，哈，来都来了，也是你刚才在你的脱口秀表演里面说到的这句话。对，这是我的一个人生 slogan。一方面在比赛里面呢，就是这个比赛我来都来了。其实更大的说呢，就是这个世界我来都来了啊。就是4位都拍了。最先拍的是春春，然后我们3个人可能到最后。我是在那个吉利那个吉利的地方。他喜欢图个吉利啊？不是，我觉得可能还是小蝶的这个他自己的这个故事，或者说这个人生的样本，我觉得可能是太独特了。所以我在听他的整个的故事当中，我是觉得有很多很多的细节，他分享给我们。我觉得其实这是需要一个极大的勇气的。我觉得我能从他的这个讲述的这个故事当中获取到很多的能量。所以我觉得这是我想拍灯的原因。谢谢。我觉得我必须要拍灯，但我先说另外2点。就刚才舒恒是结束的太快了，你其实是撑了一段。我觉得那个气有点泄，如果能够早一点结束，我觉得会是相对更好一点。还有一个问题，这是个非常丰富，像刚才春春讲很独特的题材，值得讲，但是它对于我们来说其实是很沉重的。所以你发现没有，我们很多时候我们不敢笑。是的。这其实是我们需要找到更多的类似于像吉利这样的梗去把它破一破。但是你今年讲已经比去年前年讲这个氛围因为我们也在进步，我们的接受度我们的边界也在被你们拓宽，但是我觉得就是这样的一个没有任何一个人以这样的方式回顾自己的来路，我觉得所以值得讲，我就拍了。鲁豫老师这个点我在听的时候我就在想，您不是说结扎之后您就出来了吗？是吧？您就是拦不住的大小姐啊。不知道我是不是猜错了，就是你中间有一段比较荡的那个，然后拖得也比较长，是因为前边开场的时候感觉没有那么好，没有达到预期，所以你就有点意兴阑珊了，是那样吗？是吗？因为我也是个 I 人，对，就是我会上台特别紧张。这个场地真的对线下的选手是一个巨大的挑战，而且脚本大家也听得出来，就是今天表演差一点点，我非常惋惜。还有你那些我有时候觉得中国有一些父母确实是真的比较粗线条，他不知道对孩子的那种伤害。我是家里的第4胎，然后本来是要打胎打掉的啊。那时候下放到农村，然后父母去了卫生所，进去一看，里边都是苍蝇，就所谓赤脚医生，你知道吧？就那种没有受过严格医学训练的，然后害怕了，就回来了。回来了以后，这个事儿就别告诉我了吗？我长大的过程中一直说本来是不想要你的，对，他们会一直重复对告诉我强化这个东西，所以让你产生很大的负担。我是到了给父母伺候的很好之后，我才彻底摆脱了这个。所以我觉得你随着你高速的窜红走红之后，在父母面前找到那个尊严以后，这个事儿是可以化解的。对，是杨先生啊。哎，我特别想听我们编剧老师的评论我自己审美上，我特别喜欢领养代替购买那个梗，因为我觉得有的事情它不只是听起来很地狱，它实际上就是很地狱，所以我觉得，可能如果是一个更剧场一点的环境，可能大家都感觉到更有安全感一点，可能这个笑声会更好。是的，是的。然后我也很喜欢小蝶的风格，还有小蝶确实是我见过的字面意义上生命力最强的女性，所以、就是、谢谢希望你后面能有更多的表达吧。再次掌声送给小蝶，非常精彩的表演。我们也把孙书恒请回到台上，来，2位站到投票区。我们先来看一下校友团给2位的票数，孙书恒30，小蝶40。在全场的所有朋友投票结束之后，2位的票数是
请看。我觉得应该差的不远，对，差不多有可能。但我个人还是偏向孙书恒多一点点。我偏向小蝶，应该会很接近吧？我觉得240左右吧。小蝶234票。都不低啊！啊，真的很接近。恭喜小蝶进入到晋级区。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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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等 ，hold on， 这就用了，这就用了啊！当当当！啊！哎，哇！我的就用掉了，用掉的理由是大声说出来。理由就是他们俩的作品，不管是脚本还是以前的表演，我都看过，觉得都是一流的。但是今天说实话，在这个舞台上，两个人表现都不是他们最好的表现。我觉得他们俩今天是旗鼓相当的。那肯定。于是用了自己的等等等。对对对。那么，小蝶、孙书恒双双进入晋级区。孙书恒现场发挥的有一点打了折扣吧，85折之类的，反正就是不是他最好的水平。这个时候第一场搞的没有达到他理想发挥，我就特别着急。这两个都很强嘛，那另一个进去了我就很放心，这个没进去我就很揪心，所以想了半天，我就说我也别等后边了，因为你也不知道后边会发生什么，也许有更可惜的要捞，也可能就这个。错过了就没了，所以我就对。如果是孙书恒先晋级了，我也会100%的毫不犹豫的捞那个小蝶。下面要对阵的两位是小鱼和孟川。好，可以，没问题，加油。我们首先要请上来的是，去年大家通过他的表演知道。他3次高考上了北大啊！我们得出结论，这位同学非常擅长上学，对，爱考试。掌声有请上学威龙小鱼。哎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鱼。哎呦，第一轮就打川哥，我在想我们俩怎么能 PK 呢？孟川小鱼，川渝一家亲呐、大家还记得我去年分享过我高考参加过3次，最后1900分才考上北大的故事。今天再跟大家聊聊我最近的生活。我学的是预防医学，现在大5了，马上准备本科毕业。虽然我水平一般，但我还打算接着读研，因为我这个专业就是本硕连读，不读白不读。但大家放心呐、我不是那种4+4。给大家解释一下，一般来说，只有本科学临床医学才能当医生，我预防医学都不行。我想当医生，只能放弃现在的医学专业。会去参加第4次高考，总分2500分，才有机会当医生。也就是说，我得弃医从医。我这个专业是5+2哈，就是现在大5自己去找导师面试，双方都同意就可以继续读研了。我当时给很多老师发了邮件，不改内容，只改称呼，很有效率。但我水平一般，很多老师都婉拒我了。只有一名姓王的老师迟迟没有回复我。还有一线生机，我就又给他发了一次非常诚恳的邮件，他回的也非常诚恳。他说：“谢谢小鱼同学，2封邮件均已收到，但我是李老师。”我心想完了，我该不会成为一个没有导师的研究生吧？那我以后就是无导生。No， What？ 就这样了，谢谢大家。
掌声送给很会上学的小鱼。小鱼灵灯吗？灵灯确实也比较受伤的，但确实是非常差。首先稿子本身就不好，另一方面是演出前一晚还有一些改动了，没太熟，就导致嘴瓢之后就越来越崩了。预料之中，但比预料的差一点。小鱼到休息区，和小鱼要 PK 的这位朋友大家很熟悉啊，虽然他一直没有考公，但是千万不要忘了，他骨子里有山东人的血脉。所以他经常会有新动作，掌声欢迎孟川。大家好，我是孟川，山东艺人。我是今年唯一参加节目的总编剧了。毕竟其他总编剧也没有什么家世，有时候我跟陈哥一块改稿，我看着他快快乐乐的，我都想再给他找一个家。今年过年，我是带着一大家子人一块去泰国那边过的年。当时那边正好闹绑架案嘛，但是一看机票酒店也太便宜了，想着就去呗，反正一家人在一块儿。到了园区也互相有个照应。我跟这帮朋友们打了个招呼，他们说那边现在很危险，你一下飞机就会被拐到缅北去，索要高额赎金。这样吧，你先把钱放我们这儿。感觉还没到泰国，已经遇见缅北的了。我爸他特别怕去泰国吃不习惯，他带了3斤驴肉，15个驴肉火烧。到了飞机上，人家广播说肉制品不能入境。我是睡着觉被我爸叫起来的。我爸说：“儿子，泰国海关管得严吗？”我一下子吓精神了，我说：“爸，你走私什么了呀？”我爸说：“在你包里。”我说扔了，我爸不想浪费，强行派给我3个驴肉火烧，但是带的实在太多了，我就看见我爸在飞机上给空姐派驴肉火烧，但是人家空姐非常善解人意，人家拒绝完我爸的驴肉火烧，我爸正往前走，空姐就把我爸拦住了。说机长也不吃。驴肉火烧还好，关键是驴肉是一整块的。就看见我爸从座位上站起来，特别有礼貌地问：“各位，请问谁带刀了？”人家有个乘客特别热情，就在说那边用泰铢不用刀了。什么破玩意儿？就很破的玩意儿，但是孩子厉害。生的他妈怎么说他都不扔，这人吃多了驴肉确实是酱。我害怕呀，我看过影视剧里边那种缉私的，你带着驴肉火烧不用狗我都能闻出来。真出了事肯定上热搜，说脱口秀演员因为走私驴肉火烧被捕。网友评论说没见过那么馋的劣迹艺人。然后我爸又劝我说：“儿子，下了飞机不是还要走一段吗？你一定会走饿了的。”所以下了飞机我边走边吃，顺便刷那个社交媒体，就看到一条蕊泡，说在泰国看见我了，但是没跟我打招呼，因为看着我这个人觉得不好打交道，整个人看着趾高气扬的，我也没法跟人解释我是吃饱了撑的。我还跟我爸说：“我说爸，我好歹也是个小众人物。”被人拍下来影响不好，我爸说：“那我给你找个地方吃，那边你就去那个牌子底下吃，你看那牌子写着了禁止拍照。”我觉得这个方法也值得推广，以后娱乐圈顶流恋情怕被拍到，就到那个牌子底下谈。最难受的是过了海关，我爸突然跟我说：“儿子，人家不让肉制品入境，那是不是咱们可以只吃火烧里边的肉啊？”事后诸葛亮。那时候我觉得我爸已经不是一个普通的老登了，他这种就叫孔明灯。这个事儿也让我觉得山东人民有足够的智慧应付海关，那应该也能应对关税战。
我甚至觉得山东人的眼光，咱们都放得更长远一点，别光盯着国内这点编制呀，跑出去啊！考公务员咱们能考不过美国人，到时候岗位上的人祖籍都是山东。50年内取消托福雅思，200年内山东出一位美国总统。你们想想，美国梦一觉醒来发现是孔孟，很有可能到时候总统竞选，一个黄种人，甚至都有可能是我后代。一上台，我有一个梦想。山东人肯定都给他投票，而且总统竞选这么重要的事儿都帮你了，那以后托你办点事儿怎么了嘛？没事给他打电话，喂，于汉逊，啥空出来坐一坐，给带来点家乡大葱。哎，自己家种的，没花什么钱。那个自由女神像换孔子那个工程。我觉得就应该大力推广《论语》，这都不叫文化入侵，这就是文化下乡。所有国家都是 country 嘛。不用会多了，会一句叫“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这个世界就没有战争了。谁说敌人来了只能打倒他们？完全可以喝倒他们。到时候2个总统坐一桌，酒杯一碰，一个说 drink first respect 先干为敬，另一个总统说 all thing in the wine 都在酒里了。全球化已经不行了，那就干脆试试全山东话。美国 America 鲁 A， 英国鲁 B， 加拿大鲁 C。这个世界和平之后，咱们再解决一下这个世界的终极问题，比如说男女对立，咱们把这个地球的版图重新画一下子，重新画成南半球和女半球。而且不是粗暴的一分为二，老祖宗教咱们了阴阳嘛。到时候这个分界线上，就放那些想谈恋爱的，那2个点上，就放一些男男女女。小鱼每年都能遇到最强的对手。杀小鱼用这么狠的刀吗？哎呀，我觉得天下大同就在山东。甚至大同都不在山西。这人已经疯了。希望大家早一天在全世界任何一个地方一下飞机就能收到短信，好客某国欢迎您。讲这么多，谢谢大家，王木川。炸了！来，各位抓紧给孟川投票，哇！抓紧时间，孟进。第一期不是最顶的了，那不就？哎，我觉得他还挺好。我是山东大同人。别光，各位别光管嘴，手动起来，别光喊投票忘了。来，孟川的锁票倒计时开始。再次掌声送给孟川。孟川，你是怎么，是不是山东人这次动作有些过大？对，真的是太厉害了。我觉得孟川太强了。他强到什么程度哈？大家可能没有，我刚刚都没有意识到。后来我回过头去想，他其实是带着我们，他指哪儿我们看哪儿，于是我们就忘了他开始带我们是要去泰国的。
可是我们都没进泰国，我们只到海关就停住了，然后就转向山东。是的，他凭借自己超凡脱俗的编剧能力和他非常棒的舞台的炸场能力，让我们完全忘记了我们出发是要干嘛去的。我对于所有的脱口秀的当下性，我觉得非常好，哪怕就是浅尝辄止。这就是功力嘛，对对，非常非常好。好的，孟川已经疯了，这个人，后来连天下大同都得是山东的了。就这个人，哎，你当时写这个时候，是不是自个儿已经那个脑内激荡到自个儿已经就是疯了？就是可能写段子的时候前面没那么疯，但是一直叠就到那个状态。我能体会到这种他后来写到这个点上的时候那个嗨劲儿，尤其在我们这舞台上，很少会出现这种狂想类的脱口秀。我有一个梦想，山东出一位美国总统。我有一个梦想，天下大同就在山东。我有一个梦想，那个自由女神像换孔子那个工程都在酒里了。小鱼回到台中，我们来看一下，校友团给出来的票数是孟川比较大幅度的领先。在全场所有的观众投票结束之后，小鱼和孟川的票数是孟川得到了291票，顺利晋级。甩了130几票，还得是老将，老将太猛了。哎呦，来了，太厉害，太厉害！哎，去哪儿哥？不比赛了？哎呀，我们家又要出国玩，都是我爸带的吃的。你看，驴肉火烧、大葱、豆角子、番茄。好家伙，叔叔是要把整个山东都搬过去，他怕吃不惯，什么都想带上。哎呀，不用那么麻烦，想吃中国番茄，你让叔叔带上茄皇就行。毕竟茄皇可是每桶都有约1整颗阳光番茄，哪怕在国外也能吃到熟悉的味道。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可以，加了约1整颗阳光番茄的茄皇果然酸甜浓郁，我爸肯定爱吃。那我可都拿走了哈。哎，我们下面要 PK 的2位选手是吕博伟和王大道。先出场的这位脱口秀界的天花板，身高天花板，掌声有请吕博伟。哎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叫吕博伟啊，然后我去年参加了节目啊，有朋友看到我是吧？然后看到我特别好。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我身高是2米的。谢谢啊。但是怎么说呢？就长太高，真的，就像我的标签说的一样，就是你这个四肢发达，别人很容易就想到下半句就是头脑简单。就很多人觉得我不聪明是吧？哎，真的，几乎所有人都这样觉得。我活了20多年了。从来没有一个人给我取的外号是什么聪明大个的，你知道？知道可以不要说出来，但我其实能理解，我能理解，因为好像任何词语和大连在一起就显得不聪明，大高个不聪明，大块头不聪明，甚至是大聪明。谢谢，误伤啊，娟姐本身也不聪明，也是傻啊。大笨蛋啊！如果你非说什么词儿和大连在一起聪明，那就是张伟了。有一次我去面试啊，然后面试官问我一个问题，我不知道，加上面试我有点紧张，有点结巴。我说我不知道啊。那个面试官对我态度突然就变了。哎，你们去面试被人夸被人骂都很正常，你们被人哄过吗？那面试官突然就哎呦没事啊，不会没事，不会，我们还下个问题哈。下一个问题啊，今年几岁了？我当时有点生气了，我可以没有工作，但我不能没有尊严。我盯着他，我说你什么意思？他把简历递给我，我低头一看，我那个出生年月日确实写错了，写成200年6月10号了，1825岁吧，一个东汉末年的双子座。
谢谢大家。真的挺冷的哈，发挥的一般，发挥的挺不好的，感觉就是收获了一个斗志吧，感觉要好好搞，下次见，朋友们。下面这位选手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嗨，怎么了？因为他的表演非常特别哦，需要大家认真的体会。让我们掌声欢迎王大刀。大家好，好，我是王大刀，我很坏，我是一个特别坏的人，因为每次上台开始讲段子之前，我都会先迅速的扫一遍第一排的观众，准确定位每一个男人的位置，然后我会从右往左开始，看着他们，然后开始观察。我想从他们的脸上找到一种表情，那种表情叫做害怕。现在对待男性的态度已经非常独特了。今天想跟大家聊一下我跟男性的一些故事。其实我从小开始不是这样的，其实我从小开始，我很喜欢男的，非常喜欢。我从幼儿园开始就有喜欢的男生了。那是一个幼儿园的午休，我去找他，我想邀请他和我一起午睡。但是等我找到他的时候，他已经躺在我最好的好朋友小宁的旁边了。那一刻我特别难过，我想为什么？为什么？你知道小宁很好，但是为什么？我想起我们吃幼儿园好吃的小炒肉，小宁吃到好吃的小炒肉。好吃，我吃到好吃的小炒肉。我说，好出色的畜生。小宁她就是那种情绪冷冷的、淡淡的、很优雅那种冰山美人，而我从小是你们过生日的时候永远关不掉的那盏莲花蜡烛。我从幼儿园开始到小学，喜欢的男的没有一个喜欢我，没有一个。我不懂，因为我从小开始，我就很喜欢我自己。我小时候一个人走在街上，我走着走着我就在想，我说，我好有意思呀。但是那些男生好像不懂我的性格魅力，我不怪他们，因为我觉得如果他们的认知还不够，他们就是不能欣赏我，他们审美认知不够而已。我想让他们提高一点，快点提高，所以我要扩大我的性格魅力，拓宽他们的审美边界。我要做一个性格暴露狂。在学校的走廊上，如果有男生和我擦肩而过，我就直接一只灵活的母猎豹。但那些男生只会绕开我走，我简直不屑一顾，因为绕开猎豹走的只会是懦弱的羚羊。我一定会找到配得上我的极致糖浆。但是我快大学毕业的时候，我发现我遇到的男人全是羚羊，没有糖浆。他大学毕业了还没有爱情，我想不行了，我必须要改变我自己了。我想喜欢冰山美人是吧？那我就做一个，我就开始训练自己的肢体动作和情绪表达。后来我成功骗到了一个男的，我的第一个男朋友，他当时开车来接我，我坐他的副驾驶。我平时是怎么做的？我平时都是这样做的。我这两条腿不可能并起来，我的胯和男人一样是需要呼吸的。
但是一个冰山美人要优雅 ，elegant。所以那天我坐他的副驾驶，我都是这样做的。我的背挺得超级的直，我这2条腿盘在一起。安妮海瑟薇演的《公主日记》里面做一个真正的淑女就是这样做的，第一排的女生全部给我学起来。我们去商场逛街啊，试衣服，很多人他都会这样穿，先把左手伸进左袖口，右手可能会找不到右袖口。不要这样穿，这样非常的不优雅。我从来不会这样穿衣服 ，never。我都是这样穿的。Just like a magic。我每次见他，我都会尽量的把自己打扮得很精致、很好看。我特别记得刚在一起之后，有一个晚上，我当时都要睡着了，他突然把头凑到我的耳边，非常小声地问我，他说：“你不用卸妆吗？”我还能怎么办？我只能装睡，带着妆继续睡。后面他去青岛玩，他给我带了一个礼物回来，一个海边捡的石头，也太抠了。但是一个冰山美人是不能这样说话的，要优雅，要冷静，要神秘，没有攻击性。我说怎么带了一个石头回来？他说因为你的英文名叫 Stone 啊。我说老子现在开始叫 Diamond。他说你怎么能说老子？他听不见 Diamond， 只听得见老子。粗俗早就像呼吸一样自然融入我的血液当中。我在那一刻，我终于明白为什么那些冰山美人总是话很少了，因为话说的越少，老子混进去的概率越小。最后我们没谈几个月就分手了，露出的马脚太多，然后分手之后我发现睡觉还是卸妆睡最舒服。然后有人听了我这篇稿子之后，他就问我，他说王大刀，你想表达什么？你想表达不要通过扮演或者是化妆来获得爱情的故事吗？但是你扮演一个冰山美人是那么的自如、自洽、舒服。我想我还挺牛的。但是我真的舒服吗？我其实不舒服，这只是现在的我在讲述过去的我的一段故事而已。我特别记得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去餐厅吃饭，他和他的朋友看了菜单就定了吃什么，都没有问我。我也很喜欢吃东西啊，为什么不问我？为什么？我很难过，其实我很难过。我觉得我在很多时候我都觉得我需要做一个意见和情绪都不强烈的人。你问我想表达什么，我想谈论很多时刻。我想谈论大学的时候，一个人走在步行街上，一个变态老头骑着自行车绕着我画圈，他盯着我说要看看。我当时真的非常想说点什么回击他，但是我没有，我没能说出什么。你问我想表达什么，我可能想说，我不想因为一些自我的羞耻或者一些身体的羞耻来失去自己的不满，失去自己的意见了。我想要歇斯底里。I wanna be historical. I wanna scream. I wanna shout. I wanna cry without any guilt. I don't wanna keep silent because of my shame and the education that I received. 我也希望有一天我会用四川话说那些不说英文啊，就是刚那些东西一个梗都没有，但是你们听得很认真，对吧？Just like magic， 谢谢大家，王大头。
来，各位再次感谢王大刀带来的精彩表演。来，王大刀的锁票倒计时开始。再次掌声送给王大刀。王大刀，这个段子是为这个舞台创作的，还是在以前在线下有过表演？这一段也是打磨了很久才出来的一个作品，以前他不是这个样子的。哇，他为了练这一段，每天在屋里头就这样。一开电梯就看大刀在家里头。我一定会找到配得上我的极致评价。然后还有那个，就是你这特别废话的这种演出方式。哎呀，你别做了，你这是。I'm sorry，那个太好玩了。你是某次演出突然间感觉这样撒得开，演的特别爽，还是？对，就是很多，包括那个什么，我好有意思啊，可能你是在某一次演出里面即兴加进去的东西。太好玩了，因为刚才我拍灯那个点是你那个非常250的一个点，就是你说你什么穿上左胳膊之后，我右胳膊就会穿不上。是的，对，那个特别重要，那个特别重要，太好玩了。我觉得是特别棒的一段表演。我刚才是比较早，应该是第一个拍灯的。你是第一个。他在里面呈现了至少2种不同的女性的样态，但他非常可贵的一点，就他没有把这2种样态把它变成竞争的状态。是的，因为他明白我们从来都不是竞争者，我们是同行者，我们永远不会因为要肯定自己的存在而要贬低对方的存在，这是他特别可贵的，是和年轻一代特别先进的一点。所以我觉得是特别有力量的一段表演，我很喜欢。谢谢鲁豫，谢谢。因为我觉得一种最好的演出啊，对于我来说啊，因为我也喜欢瞎折腾，就是我觉得观众跟我身边有观众看他的时候是忘我的，是的，他演的时候也是忘我的。这个世界上很多美好的东西，是因为当时你把自个儿忘了，然后那一刻你不存在，然后所以它才变得那么美。我觉得那一刻就是那种大刀前途无量。我希望以后能跟多跟你合作，好不好？谢谢，太棒了啊！哎，大老师，你还有一段精彩的表达哦。大刀，你可以是任何样子，甚至是一颗番茄，就像茄皇一样，里面又有一整颗阳光番茄，酸甜浓郁 ，just like magic。其实大家都知道，脱口秀的舞台从来不缺精神病。但是我觉得我们在这个舞台看了这么多年，它不是这一届。是把历届的都算上，他也是个性最突出的选手之一。是的，因为我们特别希望从新人身上看到不一样的东西。是，他今天让这个舞台完全没有任何遗憾，就是没错，彻头彻尾的一个才华横溢的精神病，然后把我们给震了啊！我因为在看他整个的表演的时候，我有点太过于激动，所以以至于我现在大脑其实是有点混乱的。首先他的风格嘛，我看了脱口秀很多年。但是我去年的时候，我会觉得特别的不一样，就是去年有很多的女脱口秀演员的表达，他们可以敢于在舞台上去做这件事情。但是我试问我想去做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有多大的难度？所以他一上来的那种表演的方式，我会特别的佩服。怎么样，大刀？原地挨夸，好开心吧？所以你在刚才的表演里面给我们看到你的一个样态，你和你生活当中的状态，我觉得可能会更贴近我小时候的，比如说一些心理活动什么，我好有意思，就这些都是一些放大，就是做了一些放大和夸张处理的。我觉得我现在其实和舞台上的，我感觉就是会有点不一样，就不会说走在街上突然那种。希望在这个舞台上能够看到大刀更多奇怪的表演。再次掌声送给大刀。好玩，加油！谢谢大刀。来，博伟来到台上，我们看一下得票情况是恭喜王大刀263票进入到晋级区，博伟加油！先在待定区等待最终的结果。厉害了！炸了！太好了！我第一次听完我是很震撼的，因为其实有的感受那种羞耻感、那种自我怀疑，有的时候你压抑的太久，你甚至不知道你自己想表达的是这个。但大刀特别直接的讲出来，然后他虽然羞于用我们日常使用的语言来讲，但他用英语讲的时候，我还是能感受到那种特别真诚、特别摇滚的内核。
I wanna scream, I wanna shout。就感觉看他的演出很像在看一篇短篇小说。那是一个幼儿园的午休，我去找他，我想邀请他和我一起午睡。就你看到了结尾之后，你会想马上倒回去再看一遍。当众孤独，布莱希特，他在台上整了一场单人实验话剧。他身上甚至有一种歌剧演员的感觉，就是他在台上那种状态，像是在表演一些歌剧或者话剧的独白，就是那个张力特别强。第一次看，我特地忍到他跟我对决的时候我看的，震撼 ，magic， amazing， crazy， unbelievable。王大刀也是艺术家，这不是艺术家吧？这不是，这我的不是艺术，就是我的不是，不要扯这种。因为我以前在线下演的时候，很多人会对我有一些否定和质疑的声音。那今天演的时候，在上台那一刻，感觉观众非常好。大家其实上台的时候，他们都会很就是给掌声、给尖叫、给欢呼，就是那种拥抱的感觉，然后你就会感觉很幸福。我现在坐在这里，我觉得不真实，就感觉整个像一场梦。然后突然有个人会扇我一巴掌，说王大刀梦醒了。接下来这组要 PK 的2位是 Kid 和王小利。